大家好。经历一番战斗之后呢，我们把这台机器的皮带换下来了。换皮带其实不轻松啊，要拆很多东西。那这是更换完的效果。来，我们把机器我们刚做的测试列印。那喷头的部分呢，墨水夹，我们看里面其实都有大概一半以上都掏空了。这部分我们也有做特别帮它做导墨，做维护了。那我们先做一个机器的关闭。那我们刚刚测试列印呢，它已经是正常了。本身喷头健康度蛮好的。那列印量呢？这个列印量还蛮大的。彩色的列印是31000多张，黑白列印是18000多张啊，现在已经是5万多张。那至于皮带为什么会扯断，当然不是5万多张造成扯断的。我们可以仔细看一下，这皮带扯断是这样子。原因可能有很多种啊。通常皮带会断，是因为一开始可能边边有被磨损。大家这边看清楚一点，来这里大家看一下皮带正常来讲底下是平的，然后看到吗？接近断的上面已经溜秋呀，这边已经溜秋了，也就是说之前可能受到纸张、卡纸或是干嘛外力，结果呢这个部分呢已经是开始受损，然后就开始湿化呢，然后湿化造成它会经过这个转折的时候，皮带在这边转折，湿化会经过这个转折的时候，受到这个边有弹簧的压力，那个湿化就会逐渐越断越多，到最后就会因为皮带必须要受到这个弹簧撑住嘛，那它就会才会断裂，通常是这样子。好，那我们就来开机，给大家看一下，是否要重置？我们不重置日期。现在运作都是。好，那这台机器其实顺便再提一下，其实通常不是很建议扫描器开着这样子开机，因为什么？有时候它扫描器因为开着有点斜的关系，会造成开机扫描器异常错误。这次就没有错误了。好，那接下来我们一样印一张测试列印给大家看。顺便这个影片也会提供给客户来，这个设定、维护、喷嘴检查。顺便我们拍一下里面列印的情况。这是列印效果。那维修过程的连结呢会放在我们网站上面，影片呢会提供给这个客户，然后放到 YouTube 呢给线上的朋友观看。如果你线上的朋友，如果你想要看维修过程我们拆机的照片、图片的话呢，你可以在影片的下方可以看到我们有一个影片说明的连结，点进去之后就会连接到我们网站上面，会有所有维修过程我们有拍照的记录。好，影片到这里，感谢大家。